哎，怎么突然变这么冷？等我就哇！相信，屁啦，屁啦，怎么可能？哎，要先练哪一招啊？不知道哎。最近太寒啦，最初三了，等下怎么练啊？有一个身体重好像就不能停了，不是啊？要怎么练？你什么都没有办法给他，要怎么练？时间抽都还没讲，重点是我觉得我养不起啊，他那一只我不知道他的条件是什么，反正好像有给踢了，我不是会长啊，先跑。